各位观众好，我是虞姬太太，欢迎各位与我一起分享娱乐新闻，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人生从来不是没有选择的，即便之前发生的我们无法改变，但面对当下我们却可以选择向前看。就像那句话说的，祸福有天不由我，我命由我不由天。命运并没有给肖芳芳一手好牌，2岁左耳失聪，3岁父亲去世，7岁演戏还债，3段感情2次遇到渣男，事业黄金期双耳完全失聪。但凡换一个人，无论遇到哪一项都可能被击垮，而肖芳芳却将一手烂牌打成了王炸。1947年，肖芳芳出生在中国上海。肖芳芳的出生给整个家庭带来了更多的欢乐。和很多父母一样，肖芳芳的父母把她当成掌上明珠。肖芳芳原本有优厚的家庭环境，父亲肖乃振是一名小有名气的研究工作者，肖芳芳的母亲程峰慧则是一位才女，她非常擅长丹青。原本以为肖芳芳会过着衣食无忧的生活，但命运总爱开玩笑。聪明伶俐的肖芳芳在2岁那一年突然患上了严重的耳疾，细心的程峰慧在照顾肖芳芳的时候发现喊叫她的时候总是不知道回应。当肖芳芳父亲肖乃振知道这种情况后，就赶紧带她去当地比较有名气的医院检查。检查结果让肖芳芳父母痛苦不已，医生说肖芳芳的右耳听力出现障碍。什么事情都没有孩子的身体重要，肖芳芳父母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为了能够治好肖芳芳的耳疾，一家人去了香港。在举目无亲的情况下，肖乃振一边做生意一边给肖芳芳找名医，母亲则寸步不离地陪在肖芳芳身边。肖芳芳的父母希望遇到神医能够医好女儿的耳朵，但好景不长，不但肖芳芳病情没有好转，父亲肖乃振也患上了不治之症，真的是祸不单行。为了给父亲治病，不但花光了家里的所有积蓄，还欠下了很多债务，但最终还是没能留住肖乃振。就这样，肖芳芳的父亲撒手人寰，留下可怜的母女相依为命。肖乃振的离去给肖芳芳母亲带来巨大的伤害。肖芳芳母亲和父亲感情非常好，自从肖乃振去世之后，肖芳芳母亲因太过伤心曾经消沉了很长一段时间。突然的变故让衣食无忧的母女二人无法接受，看着年幼的女儿，肖芳芳的母亲认为自己必须要振作起来。她放弃了自己的画画事业，开始打零工挣钱维持基本生活需求，肖芳芳的病情也因此被耽搁。因为肖芳芳母亲心灵手巧，她找到了一份手工活，给香港明星设计丁服装上的珠花，虽然收入甚微，但能保证母女两人的生活开销。一次偶然的机会，肖芳芳认识了剧组的导演，导演看着一个女人带着女儿生活这么艰苦，吃了上顿没下顿的，就考虑给肖芳芳演戏的机会。懵懵懂懂的肖芳芳听导演说演戏能赚钱，她就非常开心地说，叔叔，我愿意去演戏。真的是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于是刚刚6岁的肖芳芳就正式进入了娱乐圈。肖芳芳虽然年龄小，但悟性非常高，她把人物角色演绎得非常真实，活灵活现地出现在电影中。母亲也看出了她的演戏天赋，就决定让肖芳芳在这条路上继续发展下去。肖芳芳日后获得的奖项证明她母亲程峰慧的选择是正确的，虽然她听力有些障碍，但并没有完全失聪，她还是能正常拍戏的。从此娱乐圈就多了一名与众不同的小童星。肖芳芳的母亲程峰慧也辞去了工作，专心陪着女儿辗转各个剧组拍戏，但母亲不在的时候，肖芳芳也没少被人欺负。对此，小小年纪的她为了能吃饱有地方住，在剧中受再多的委屈，肖芳芳也从来不给母亲说，她怕母亲心疼自己让她放弃拍戏。一心想着挣钱的肖芳芳每一次拍戏都非常认真，无论是什么角色她都毫无怨言。就在肖芳芳8岁那年，因出演梅姑获得了2届东南亚最佳童星奖。之后肖芳芳出演的香港电影《苦儿流浪记》在播出之后收到了不同反响的反应。这部电影拥有超高的制作水准，用催人泪下的剧情故事中
感动了每一位观众。原本只想靠演戏谋生的肖芳芳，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竟然深深地喜欢上了演戏。在她的演艺生涯中，她曾经获得无数个奖项，连她自己都数不清。她也因此获得更多演戏的机会，从此片约不断。随着年龄的增长，肖芳芳的演技也得到了突飞猛进的提升。她演绎的每一个角色都入木三分，演什么像什么。虽然因为演戏耽误了很多课程，但肖芳芳从来不以拍戏为借口放弃学习，她一直在不断的自学。她想做一名更加有内涵的女演员。对于肖芳芳来说，演戏这种事真的是手到擒来，没有任何的难度。此外，她也在不断的尝试转型，每一次转型也都超级成功。1960年，肖芳芳第一次尝试主演武侠片《倾城十九侠》，剧中的她摇身变成了侠女。因为肖芳芳曾经自学过武功，在演这部电视剧的时候，她发挥得非常出色。那时《七公主》中人气最高的陈宝珠和肖芳芳可以说是相爱相杀，两位公主是很相爱的最佳拍档，分别被大众誉为隐秘公主和玫瑰公主，但二位的粉丝却是针锋相对、相杀到底的关系。为了支持自家偶像，经常做出撕对方偶像照片、互相攻击谩骂等过激行为，而两位公主也分别成了对方粉丝口中的肥猪和烧鸡。不过他们彼此之间的事业都没有受到阻碍，虽然事业上非常的风光，但肖芳芳的感情生活充满了坎坷。她和谢贤的恋情也曾经轰动整个娱乐圈，她也成了第一个甩掉谢贤的女明星。1967年，谢贤成立了自己的影视公司，还自编自导了电影《窗》。风流倜傥的谢贤对肖芳芳一见钟情，此时的谢贤也刚结束了长达10年的恋爱。饥渴难耐的谢贤对肖芳芳展开猛烈的追求，肖芳芳当然逃不出情场高手谢贤的手掌心，两个人开始正式交往。20岁的肖芳芳就这样投入了33岁谢贤的怀抱。情场小白的肖芳芳刚开始对谢贤也非常迷恋，谢贤对她关爱有加，时不时的浪漫满足了肖芳芳对美好爱情的向往。但随着时间的流逝，谢贤渐渐露出了真实面目。肖芳芳非常爱学习，而谢贤是典型的花花公子，每天怎么痛快怎么玩。肖芳芳想让谢贤沉下心来多学一些知识，但两个人的三观明显不同。刚开始谢贤觉得新鲜，还和肖芳芳一起学英文，但学了几天之后，他感觉到学知识远没有吃喝玩乐痛快，就主动放弃了学习。肖芳芳看着整天花天酒地的谢贤，突然醒悟过来，这根本不是自己理想中恋人的样子，所以他决定离开谢贤，就主动提出了分手。谢贤哪能接受这样的打击，每一次结束恋情都是自己提出分手。这是谢贤33年人生当中第一次被女人甩，越是得不到的就越放不开，谢贤还因此伤心了很长一段时间。1973年，肖芳芳又开始了第二段感情，她和秦香林因出演《广岛28》因戏生情，肖芳芳被温柔体贴的秦香林所吸引。肖芳芳做梦都没有想到，秦香林竟是一名伪君子。都说恋爱中的女生智商为零，这句话一点都不假。肖芳芳当时就被爱情冲昏了头脑，认识秦香林的第二年，两人就步入了婚姻的殿堂。谁知结婚后的秦香林来了个360度大转变，他对肖芳芳失去了耐心，一点小事就和肖芳芳争论不休，而秦香林的母亲总是护着自己的儿子。这些肖芳芳还都能忍受，但更过分的是，秦香林竟然经常夜不归宿，整天在外吃喝玩乐，喝醉酒回家后也经常找事。忍无可忍的肖芳芳提出了分居，两人还没有正式办理离婚手续，秦香林就耐不住寂寞去追求林青霞。这件事在当时娱乐圈闹得人尽皆知，秦香林渣男本质暴露得非常彻底。因为肖芳芳对这段感情太过认真，离婚后的她非常伤心，但很快肖芳芳调整好心态，将全部精力都投入到了工作当中。此后肖芳芳还自编自导自演了一名惊人的电影《跳灰》，
这部电影上映后非同凡响，口碑票房双丰收，也因此让肖芳芳再次名声大噪。1980年，肖芳芳不但事业上有了新的突破，也遇到了自己的真爱。肖芳芳在朋友的介绍下认识了 TVB 高层管理张政府，两人相见恨晚。张政府不但有很强的事业心，对感情也非常的专一，这正是肖芳芳理想中的婚姻生活。婚后肖芳芳还生下了两个女儿，夫妻俩恩爱非常。由于肖芳芳非常热爱演戏，虽然已经结婚生子，但她一直没有退出娱乐圈。1993年，在和李连杰一起拍摄《方世玉》这部戏时，她只能借助助听器和别人交流。自从听力越来越差，为了和别人更好的沟通交流，肖芳芳就开始学习唇语。每一次对戏的时候，她都要仔细去看对方的嘴，而这也并没有影响到拍戏进度。1995年拍摄《女人40》这部影片的时候，肖芳芳已经完全听不见了，但她还是坚持拍完了影片。肖芳芳也凭借此片连续获得金像奖、金马奖以及柏林国际电影节最佳女主角奖等四大具有国际影响力的奖项，成为继张曼玉之后第二位获得柏林影后的华人女星。此后因《天意弄人》长期遭受耳疾困扰的肖芳芳，在出演完《麻雀飞龙》后宣布淡出影坛，开始专心于公益事业。不仅人美戏好，生活中无论是才艺还是为人，她都有很多让人钦佩之处，是真正德艺双馨的老艺术家。肖芳芳的一生比她所演绎的数百个角色还要精彩得多，不论是年少时为了生活独立自强，还是为了提升自我抛却繁华赴美留学，亦或是为了慈善事业四处奔波，这些都体现了一个努力奋斗的女性形象。最后祝愿肖芳芳平安幸福，顺遂地度过余生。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虞姬太太的视频，欢迎点赞分享视频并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